点啊。好，卷起来。好，穿走袜子穿。烧起来。刚才不洗白包子。快点吃，俩吃包子，吃2个鸡蛋。现在吹一吹嘛，一边吃一边吹吹嘛。你这个太吹了，我刚才吹了好久，然后我一口都把2个鸡蛋吃了，你今天1天的营养就有了，好不好？嗯。快吃啊！把这个喝完，2个鸡蛋吃完，这个包子你可以吃1个就行，好吧？嗯。吃完就睡去了。你倒这个里面哈。嗯。你去学校就下课的时候把它喝完哈，好吧？我。啊？刚刚好。嗯，对。走，出发。出发。嗯？怎么了？我们先去了啊。不要。嗯，等一下再回来接你。你也要去？妈给你拿个鸡蛋给你吃，你在家吃好不好？那你穿这个咋去？还不是因为。你穿这个咋去？好，去，你穿鞋。这是严重的，我去要穿鞋，好不好？来，把鞋穿上，鞋里面。哦，对了，忘了，我鞋在外面。嗯。我鞋在外面忘了，外面我鞋。怎么啦？你急死了。啊，不想穿算了。是急死了。你看嘛，你还咳嗽，你还要去。好，去，走吧，开始出吧。好好走路。我让你爸下来接你哈。我给你爸打电话了。开心了没有？啊？开心了？走，快换鞋去。爸爸又想揍我妈妈。想揍你。你知道为什么想揍你吗？不知道。我听见你在那楼下嗷嗷叫。你还听见了？我说让你下去接他呢。我都差点下去了。今天想办法把我的小电车弄回来。对啊。钥匙带上呀。嗯，在包里面。眼睛那里啊？你给我。你看什么？快点啦！你今天这样子。我8点多你。我感觉。瞧呀，是真磨叽。干什么？
你，是真磨叽。每天只知道骂我和爸爸，你还有什么事做啊？可你爸每天都太好了，每天都被骂。我们俩哪了？每天都好的不得了，每天一起来就早。懂吗？去送姐姐的时候你不要去，你在家里面把牙刷了、脸洗了、衣服一换，我回来的时候带着你就走，那不就不迟到了呀？堵车了吗？啊？堵车了。啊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爸爸会这样子啪。哦，所以说你不敢回来。对呀。你在下面哭，你都不敢回来。对呀。不说。还有一个。快走快走！哦，还有一个呢。哦，好，反正你不是最后一个，快点。